ますように。みんな、えい、みんな無事でよかった。精霊の祝福がありますよ。ここはレムもご一緒します。手加減はできません。レムもご一緒。大家好，我是阿天。那今天已经是4月11号凌晨1点钟了，那早上8点就有更新了。因为这一次是 IP 联动的关系，所以正式服跟先锋服开放的时间都是一样，不过呢先锋服还是早了那么一点点哦。那我们就来简单看一下说这两只角色吧。首先是这个精灵术士艾米莉亚，那他的话呢就是智力然后法师，那雷姆的话就是力量装的这一个战士哦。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艾米莉亚。艾米莉亚应该是这一次最有趣的角色。如果说两只角色你要氪金先买的话呢，我觉得艾米莉亚应该是影响比较大的哦。好，那我们就直接来看这个技能吧。虽然说之前在那个官方那边已经有贴出那个技能的图片了，但是呢还是要进到游戏里面看图鉴会比较清楚哦。好，首先是这个大招。大招的话呢，因为之前有简单介绍过，就不再重新叙述了。那总而言之呢，就是艾米莉亚她没有办法透过攻击或是受伤后获得能量。那她一开场就像梅林的这个酒红家具一样，立刻释放必杀技，那每一秒钟会消耗100点能量。那他释放必杀技之后呢，那一只精灵帕克就会跟着进攻。那每秒消耗100点的话，也就是说10秒钟帕克就会沉睡。然后呢这个我方使用必杀技的时候呢，艾米莉亚就会获得150点的这个能量，然后呢再次释放着召唤这个帕克哦。那这个双冰的这个冰冻效果呢，就是他目前看起来就是当有双冰的这一个敌人呢再次受到伤害的时候呢，就会再额外受到一次伤害。所以说呢，以目前来看呢，这一个大招的话呢就是一个纯伤害的这个招式哦。那另外呢 LV3 的话呢会被冰封两秒，那有点像是冰魔。好，那小招的部分呢，这个是冰封之花，它是会冰封敌方全体的 1.5 到 0.1.5 秒。那也是一样哦，敌人的这个生命值越低，冰封的时间会越长，然后全体持续时间会延长到2秒到4秒钟。所以说是敌方的这个全体哦，那要是突然被冰到的话，等于说是打断动作，又或者是一个控场哦。那2秒到4秒的话，不管怎么样跟冰魔感觉上还蛮合的哦。你看都是冰属性的，然后又有这个负面状态，所以说这个也可以打高伤，也可以打这个控场队哦。冰魔的话，我记得也是生命越低，然后冰的越久哦。很久没有看冰魔的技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冰魔扣闸的是这一个吗？看一下哦，把人家冰冻两秒钟。这个也是一样冻结。冰霜哦，是生命低于30%的敌人是会直接冰到那个。生命恢复到30%以上，或者是大招天气结束啦。好，那大概是这个样子齁。好，反正都是冰嘛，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们再继续看哦。这边看完了嘛，对不对？这是抱歉，我看错了的。好，然后呢这是全体的这个冰封，如果敌人免疫控制或是已经处于冰封的状态，就会受到他的这个 400% 的攻击力的伤害。好，然后呢这是微精灵祝福，展开8秒的祝福领域，领域内的友方英雄会每秒恢复生命值，还会恢复能量齁，所以说这个能量是最重要的，8秒钟的领域耶，所以说就是320点的能量。哇，那这个跟罗万有得拼哦，而且他不需要开大齁，这是一个普通的技能而已。然后呢祝福领域扩大，还会获得极速齁，你看光是这个技能的话，其实这个 buff 的效果就非常有用了。好，然后呢哇 LV4 领域之外的友方英雄可以获得微精灵祝福，但是效果减半，这个应该是刻印30的这个效果吧，我们看一下齁，没有错齁。所以说呢这次讲说的话不管怎么样齁，就是30960齁先存好。好，然后呢这个被动技能的话应该是大家觉得最有趣的，因为这个是非常符合他的这个人设故事哦。那这个当他挂掉的时候呢，大精灵帕克会暴走的话是冰冻双方全体的角色，然后呢造成艾米莉亚400%的这个伤害，还会附带敌方10%已经损失生命值的伤害，不超过600%的生命值。那我方受到伤害的这个50%，然后延后0.5秒触发。如果说我方只有剩艾米莉亚的话呢，那就代表帕克不会暴走嘛，就是会变成是免疫致死伤害，就是挡一次致死伤害这样子。那每场战斗仅会触发一次，所以说不管怎么样的话，他应该都会有一次免死吧？也不对哦。如果是说他要是最后一个死，他才会有免死一次；如果是说他是第一个死的话，那就是帕克暴走，然后呢全体冰冻哦，这个样子。好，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哈，附带伤害值到20%，敌方已损失的伤害值，然后上限到800%的攻击力。
然后大精灵帕克暴走的时候呢，我方不会受到伤害，这个是刻印60的效果。然后如果是说只有艾米莉亚，也就是说艾米莉亚最后一个人的话呢，那他还会帮他全体不，就应该说他还会帮他补满生命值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专武的部分哦。专武的部分呢，敌人在冰封期间会降低 20% 的防御力，然后呢，冰封期间损失50点的能量。那冰封期间，在冰封的敌人在冰封结束之后会永久降低 25%， 哇、哦，最多叠两次 哦，所以说这个冰封的话，哦，降到 50% 的这个防御力耶。那我们看一下哈、哦，冰封之花是会让人家冰封的。然后这一个哈、哦、大招的话，双冰在对同一个敌人也会冰封哈、哦，所以说这个大招跟这个小技能都会让人家冰封，只要冰封两次之后哈、哦，就会永久降低25%防御力，所以boss 可能没有用吧，但是对诅咒梦境的这些小敌人来说肯定有用哦。好，然后呢，其他友军队被冰封的敌人造成伤害时恢复100点能量哦，这个有点像是这个安丹德拉的那个印记哦，然后每3秒触发一次，哇，你看哈、哦，艾米莉亚多强大！本身的话，看技能的话，打高伤也可以，控场也可以，然后呢，给敌人这个 debuff 也是非常的强悍啦、啊。好，那至于说家具的部分呢，帕克在场的话，艾米莉亚能量消耗到每秒50点哦哦，原本是每秒100点，那所以说就是在这个10秒钟，那个帕克就会去睡觉。那如果说你有三红家具的话呢，帕克就可以存在20秒哈、哦，那其实也是蛮长的。然后帕克沉睡时间或是帕克沉睡的时间，然后双方英雄获得释放必杀技的时候呢，艾米莉亚都可以获得能量，然后获得能量提升到200点。感觉也不能说蛮快的啦，就是原本是150嘛，150的话你要放6次必杀技，200的话就是5次哦。好，那我们就直接来试试看吧。好，我们来看看他的这个招式的这个动作是如何哦。好，等一下哦，一开始的话他就会叫出帕克吧。也是一样哦，你还是要点必杀技哦，你还是要 点那个必杦技。好，这个就是冰封哦。然后呢，这一个底下这个蓝蓝的哈、哦，那个就是维精灵的祝福。所以说我们会看到友军在恢复这个能量。他的普通攻击的这个循环哈、哦，普通攻击就是一般的这个冰哈、哦。然后他释放维精灵的祝福之后呢，就会施展一次这个全体冰封哦。好，维精灵祝福之后呢，普攻两次。哎，全体冰封呢？哦，这一招哦，这一招蛮猛的哦，全体冰封哎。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他释放大招的话呢，其实他开场能量就是满的，然后每一秒钟损失100点能量哦，因为现在这一个模式的话呢，并没有这个家具哦。好，帕克睡着了哦，这个样子。然后哇，好、哦，这边我方不会放必杀技，所以他就一直没有办法获得能量哦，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好，因为这边的话呢，我方的友军哈、哦，这个小兵不会释放必杀技。那这样是不是代表说，如果说哈、哦、只剩艾米莉亚最后一个人的话，那他就没有办法使用这个大招了，对不对？因为他不能获得能量啦、啊。哦，还是说九红家具的话呢，我方死光光的话，他还是可以缓缓获得能量。哦，就像刚刚那个家具写的，帕克沉睡时间，或者是什么英雄释放必杀技的时候，是或者吗？对啊，帕克沉睡期间，或者是双方英雄哦，双方英雄哦，还包含敌方的英雄哎，看一下哦，我方英雄释放必杀技，对，原本是我方英雄释放必杀技，他才可以获得能量，但是如果是加具九红的话呢，是双方英雄释放必杀技啊、哦，所以说你看这个九红有多重要啊、哦，反正就是拉好拉满了、啊。好，那我们就来玩一下说这个试炼哦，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说这个帕克暴走吧。我们先上一个帕克会暴走的这个阵容哦。好，我们就先让这一个艾米莉亚挂掉。好，帕克出来了。哇，这个太猛了吧齁、哦、直接冰住了。哇，是不是哇诶哇两个人就可以解决了、哦。哇，糟糕了，死不了，呵呵，太强了！哇，你看那个伤害，哇，真的是哈。好，那我们再试试看哈，怎么让帕克暴走呢？啊，我看一下哈，那如果是这个样子嘞，
哦，全体冰一下，然后帕克也是一直在攻击。哦，这样就是无敌了，哦，这样就是无敌了，有没有免疫无敌？哎，帕克也会愤怒哦。哎，刚刚那个样子，哎，所以说他是最后一个死的，帕克也是会愤怒哈，哦，只剩他最后一个人的话，然后他又有免死，然后呢，帕克又会暴走哦。好，这样应该就没了哈。哦，但是我们要等对方使用必杀技，帕克才会出来。好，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哈。我们可以再看一下帕克暴走的样子。好，我们再看一次哦。好，老鹰挂掉了。然后呢，这个艾米莉亚无敌，好，帕克暴走这样子，哦，可是事实上艾米莉亚并没有死掉，但是帕克还是有暴走，然后呢，艾米莉亚也是有这一个免死的这个效果，哦，感觉上蛮强悍的哈，哦，好像他一个人就可以了，随便配一个坦克就好了哈，哦，来一个光盾，好，交出帕克喽。因为是他跟帕克两个人同时在进攻，哦，帕克会用冰霜，然后呢打向敌人这个比较密集的区域。那他本身的话，他技能就是循环的攻击这样子。哦，底下还有这个蓝蓝的光哈，哦，这个叫做维精灵的这个祝福，哦，可以恢复我方的这个能量。那我方开大的话呢，他也可以获得这个能量。哎哎，怎么能量减少了？所以他应该很怕奥登这样的角色吧？好不容易这个大家放必杀技哈，累积那么多能量，然后就被那个奥登炸掉。好，帕克又出来了。哎，抵抗哦。然后帕克在攻击吗？帕克这只猫咪在这个地方哈，可能动作比较小，看不大出来。哦，免疫了，免疫了。哦，帕克又愤怒了。哦，全体冰冻了。欸，其实蛮猛的，哦，他一个人可以撑那么久。哦，好，伤害是这个样子。OK， 好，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雷姆。雷姆的话就是应该是近战吧。他的大招是会鬼化，然后持续8秒钟。那在大招的期间呢，伤害会提升 20%， 然后每两秒会夺取敌方所有英雄各10点，也就是说每两秒就可以获得50点的能量。如果说敌人是5只的话，那这8秒钟的话呢，持续8秒，每两秒，也就是他在战斗期间他可以获得200点的能量，因为就是8×2=4嘛。那如果释放必杀技的期间，他已经处于鬼化了，然后他会重置，哦，就是说他吸的能量够多，那他又会再开大招，然后呢鬼化的8秒钟又继续再重新计算一次8秒钟。那同时呢，他还会强化必杀技流星锤的这个效果，造成多段的伤害并且击飞。那鬼化期间呢，他会获得20点的普攻速度，然后呢还会有吸血的效果，然后每两秒夺取敌方所有能量从10点提升到15点哦。好，然后呢，这个是一般技能流星锤，它会攻击累积伤害最高的敌人击退，然后还会造成晕眩哈，晕眩只有一秒钟，所以说这个只是一个打断那个动作，然后这个消减的能量会消减到300点，其实蛮多的，你打人家一下，然后300点能量就直接喷掉了。好，然后呢，这是治愈嘛，那他会对目前生命值最低的友军施展这个治愈玛纳，立刻恢复 10% 最大生命值，哦，直接是 10%、哦，这个是稳稳的 10%， 就跟罗万的那个药水是一样，哦，就是不跟那个攻击力没有关系，哦，就是直接是 10% 了。然后可以获得一个护盾，然后还会再提升这个兽域的话呢，就是你的获得的补血量就会提升，
那再来的话呢，提升恢复生命值提升到 20%， 其实 20% 其实还蛮多的，然后延长到8秒钟，可惜这个没有额外的这个 buff， 就是只有兽域而已齁。好，然后再来是这个被动技能，这个被动技能蛮有趣的，它是说累积损失的生命值会永久提升雷姆的攻击力，每损失 1%， 然后它会提升 2% 的攻击力，最高提升到2倍，然后LV2 是3倍，那LV3 跟 LV4 就是说当阵亡一名友方英雄，它会获得10点的级数，然后呢这个刻印60，如果说每阵名阵亡一名友方英雄，它会获得 20% 的伤害减免，也就是说当五人队伍的话，如果说四个角色都死掉，有一点像卢克雷利亚，如果说死四个人的话，是不是他就会获得80%的这个伤害减免？那这样等于说敌人打他就只剩20%的这个伤害力，哇，那其实蛮恐怖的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专武的部分了。专武的部分呢，就是他使用的流星锤伤害会提升，然后呢有 75% 会无视护盾，然后再提升 30%， 然后雷姆鬼化状态期间释放必杀技造成伤害 100% 都无视护盾，好，也就是说全部的伤害期间在这个必杀技的这个期间呢，都是属于无视防御力的，我知道蛮猛的，我们的艾龙好像还有 30% 的这个几率哦，他是直接开大招之后呢全部都无视防御哦，所以这个伤害的话应该是蛮可观的。好，然后再来是这个家具的部分哦。家具的部分的话呢，是其他友方英雄受到致命伤害，他会免疫伤害，然后呢就是帮忙去治疗哈、哦，施展这个治愈玛纳。那每个我方英雄可以释放一次。那这个的话跟这个坦克的专属神器，又或是亚瑟的这一个技能也有点像哦。所以说这个全能女仆啊，三红家具是一定要的。然后呢，九红的话呢是也是一样哈，帮这个友方英雄挡一次哈，免死，然后呢再恢复500点能量，所以就是啊，不管怎么样哈，这两只角色都蛮有用的。好，那刻印的部分呢，就是刚刚看到了哈，30的话是治愈玛纳的时间延长，然后哈最重要的就是刻印60哦，永久获得20%的伤害减免，所以说呢，如果说只剩雷姆最后一个人的话呢，他就是等于说就是有获得80%的这个伤害减免啦。好，那我们就这个就不好测了，因为你如果说要在这个试炼之地，试到说只剩他一个人的话，应该是蛮困难的哈，因为试炼之地的敌人没有那么强哦。好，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说他的这个一般的这个动作吧。啊，这流星锤哦，攻击速度是蛮快的哦，不过攻击招式是还蛮有疾飞吗？然后又打一个远方的敌人，是不是？好像，哦，有，打一下远方哈，啊，开大招了，哇！哦，他头上的角发光了，有没有哈？他开大招的那个时候呢，他会先释放一次，好像。范围的伤害这样子，八秒钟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应该看他头上的那个角哦，是不是处于这个发光的状态？所以就知道说他是不是在这个必杀技期间。哎，有没有那个发光的角消失了？哈、哦，有没有注意到？好，所以是大概是这个样子哦。OK， 那我们就试试看吧。他应该没有像艾米莉亚那么猛吧？他会冲出去哈、哦，所以说应该也是蛮危险的、哦。哦，所以说这个他会冲出去，然后呢，也是可能是需要队友帮他暖机一下哦。好，冲进去了，冲进去了，冲进去了！啊 ，SP 狮子太强了啦！哦、不管怎么样，能够帮队友免死一次就非常有价值了。好，伤害的时候，哎，伤害不错哎，还比狮子高哎。好，我们再来随便打一场哦。来，斯克雷格跟你两个人够不够？啊，不行哈、哦，所以说他的生存能力还是比较危险一点啊。好，再随便换一个队伍。
啊，哇，这个伤害好像还蛮不错啊，哇，挂掉了。好，所以是 大概是这个样子哦，这样子看起来好像艾米莉亚比较有趣哦。如果说你要氪金的话呢，选一只 1.5 折，那先玩艾米莉亚的话，我觉得他应该马上就可以在这个诅咒梦境中上场了，因为毕竟还有这个什么 debuff 啊，降低敌人的这个防御力啊之类的，是专武的部分。那雷姆的话就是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帮友军这个坦一次吧。至于说这个伤害减免的话，毕竟他会冲出去，所以说，要让他这个活下来的话，可能这个队伍的搭配会比较麻烦一点。那我觉得这个艾米莉亚会比较百搭一些，就是他跟谁搭都很好搭这样子。好的，那我们就等待这个早上8点的这个更新哦。OK， 那影片就先到这个地方了，谢谢大家观看。那我是阿天，我们下次见，拜拜。